别急，让我逆转时间帮你回到上周末。这怎么办得到嘛？让天气放晴吧，爱将射线。开玩笑的，我还没有那么万能。哎呀，你的眼睛，你不会又熬夜玩别的游戏了吧？早上好，欢迎来到崩坏三，请别忘了今天的作战任务。想了解时间晶体，那得从时间的对称性破缺讲起了。 Bronia 它和我的属性并不一样，完全没有重叠。没错，多和女武神们加深交流，好感度就会不断上升。故事刚开始时的他们，真是让人怀念呢。没错，多和女武神们加深交流，好感度就会不断上升。Bronia 它和我的属性并不一样，完全没有重叠。